真正的语言却没有好好运用它。我们人类最重要的，甚至于最强大的语言是投影片上面这两种。科学家、物理学家证实一件事情：你的脑袋当中所形成的影像，这种影像足以影响分子结构跟原子变化。科学家进行一个实验，他在一个空间当中，一个仪器当中，从 A 的这个地方发射一个原子，传送到 B。每一个各国的科学家都进行这个实验跟假设。有的人认为 A 到 B 是从上到下的一个山坡运动，有的人认为说是直线运动，有的人认为说原子它会这样跳动，有的认为说原子到中间就停住了。结果各国实验发现，所有的假设都成立。科学家难以置信，为什么所有的假设都成立？最后，他们物理学家发现一个最重要的假设，就是你如果假设这件事情会怎么发生，这件事情就会如你所假设的发生。因为科学家在进行实验的时候，每个科学家的脑袋都呈现了这个原子运动的画面，呈现那个画面，所以原子相对性的也跟着如科学家的画面进行那个移动方式。他们甚至于用什么水泥墙啊、金属的铝制的这个防护罩啊来做进行，试图隔绝心念的频率来影响原子的运动。他们发现无效，心念的力量、心念的频率会穿透水泥墙，穿透这个铝制的隔绝的那个金属物，而影响原子运动。所以同学今天要讲到的两个语言，第一个语言，灵魂的语言，感受。感受是最重要的。当你跟一个最喜爱的人在一起的时候，你会感觉到幸福，感觉到放松，感觉到自在。这个真的是你所爱。可是如果你真的另外跟一个相处的人在一起，你不太爱他，可是人家都说她很漂亮，大家都说她是好女人，可是你跟她在一起的时候不自在。有压力，无法放松，甚至于可以感觉到别人的眼光。同学，那你是真的不爱他。从哪里来判断？感受。有一个，我们的脑袋常常会让我们的心理的感受给蒙住。有一个实验，科学家拿了一个液体，绿色的液体，告诉全部的人说。你知道吗？这个液体散发出来的味道是凉凉的，像薄荷一样。你们有没有闻到啊？科学家问了前面那一排，之后前面那一排说有闻到，他就说你们后面都没闻到吗？再仔细感觉一下，就中间那一排都举手了。后面真的没闻到吗？后面看到前面有那么多人都跟举手了，就科学家说这一杯一点味道都没有。同学，你知道吗？你的脑袋会骗你，你的脑袋会因为别人的眼光，会因为环境的条件而左右你内心的感觉。明明没有味道，可是你却因为别人有举手，你却因为有一个专业学院的科学家告诉你说，这是一个凉凉的味道的化学液体，你就信。你违背了你的内在，没有闻到就是没闻到，我不爱就是不爱。我真的喜欢，就是喜欢。你曾几何时，你所做的背叛都是背叛自己。你没有去听这个语言，所以我要跟你讲，你的情绪就是这语言的结晶。你的感受如果没有真正的表达出来的时候，会转化成情绪，转化你内心的那些。So everything is just brought to us by default. Now, if this is your first time to hear this,